卓君被问到，他说除了这个比较选举时候的方式之外呢，还会派出15000名警力戒护。今年1月18号啊，发卷那天，他是比照这个选举啊，那全国有14401个发卷所，那每个发卷所当然我们警察都有派警力，另外有协勤民力，那当然在这个发卷。这个卷到了各邮局以后，一共是有1327个邮局，我们配合所谓主任管理员到邮局去点这些卷，然后拿到发卷所发给民众。这个全部的过程里面呢，都比照选举领取选票等等啊这些安全维护的措施。那预计要动员多少的警力？这一次的这个发放作业上，大概15000名左右。而金门海巡队26号在古宁头。